哥，上面有刺儿，疼呢。弟弟，喂完牛你想吃啥？哥，我想吃牛舌。吃牛舌那不挺好吗？白菜弟弟想吃牛舌头了，这4个牛舌头够吧？够了，够了。那就洗它吧。嗯。哥，上面有刺儿，疼呢。吃的时候把这个还刮掉呢，特别硬。好嘞。快进屋煮它。嗯。弟弟放锅倒水。嗯。水好了，哥。牛舌头先焯水，放葱姜，放点42度。弟弟盖上锅的盖。牛舌头焯好水了，捞出来。好了，弟弟把水倒了。先把这个牛舌头尖儿去掉呢。然后把这个牛舌头上的搓澡进式的舌苔刮掉。舌苔弄好了，锅里倒猪油，油热了放姜蒜葱，放豆瓣酱，火了出更香的味儿，再放点香辛料。干辣椒多放点儿，炒出呛鼻子的香味儿，然后放牛舌。弟弟快水，倒。好，放一把咸盐煮它1个半小时。弟弟盖上锅的盖。好期待呀！